大家好，我是可乐。支气管炎就是有炎症，一般分为细菌感染和病毒感染。很多时候因为空气和粉尘的刺激，或是冷热交替等突然的刺激引起气管的痉挛，而引起支气管炎。首先，饮食上需要注意几点：一是饮食以清淡为主，多吃新鲜绿色蔬菜，可以去痰去火。2忌海腥油腻的食物，避免助火生痰。3不吃刺激性食物，辛辣食物只会刺激呼吸道，使症状加重。菜肴调味也不宜过咸、过甜，冷热要适度。调理支气管问题，推荐一个小妙招：银耳桔梗茶。银耳、桔梗、料、甘草、山药、莲子多种材料配合在一起，对调理呼吸系统疾病有很好的作用。多种搭配相互相强，会比单单泡一种好很多。坚持一段时间就能减轻支气管炎的症状，不仅滋润喉咙，还能改善肺部。平时多吃一些黑枸杞，也能起到清肺热、镇咳消炎的效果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